第二十题，甲乙和丙为三个灯泡，甲之电阻为一欧姆，乙和丙之电阻皆为四欧姆，将此三个灯泡连接成右图之电路形式。若灯泡之电阻皆符合欧姆定律，则甲和丙两灯泡的电阻功率比为多少？要带电路功率比，我们会需要知道电压，或者是需要知道电流。我们可以认真的用欧姆定律 V 等于 IR， 然后想办法求出他们的电压比，或者是电流比，或者是数学好的人直接用想的就可以想出比例。可是有个简单的方法，要想电压比较难想，但是想电流又很好想，因为我们甲通过了电流之后呢，兵分两条路，而乙跟丙的电阻是一样的，所以他们的路径是相同的，所以一人就会分一半，一人就分一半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丙的电流是一的话，乙的电流也是一，而甲的电流就是二。那么现在有了电流，也有了电阻，要求功率，公式是 P 等于 I 平方乘以 R，P 等于 I 平方乘以 R。那么我们看到甲呢，我们的电流是二，然后呢平方乘以电阻是一，所以是四。那我们的丙呢，我们的电流是一平方，那么电阻是四，所以也是四，所以他们的功率比就是四比四，也就是一比一。所以第二十题问我们说，则甲和丙两灯泡的电功率比为多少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一比一。